6号，今天是几号？这个礼拜的婚礼。是的，我要结婚了。希望少帅能够出席。怎么？怎么你都不跟我说一声呢？好像很突然似的。其实也是刚刚做的决定，因为。 等不到自己爱的人，只能好好的把他藏在心里，退一步做朋友吧。这么长一段时间，这是我听到最好的消息。我一定参加，一定要包个大红包。 少帅，以后我不在你身边了，你一定要保重自己。谢谢，何伦。那我先出去了。最后，我还要拜托你一件事。